我刚才讲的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我已经忍了你很久了。你知道你这次摸底考试你考了多少分吗？27分。哦，你还知道啊？你总共答对了9道选择题。我想你那 ABCD 都是蒙的吧？你说对了，我真是蒙的。唐继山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挑衅老师是不是？我没有挑衅，我就是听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你就是在公然对抗！你走，你给我出去！现在吗？就现在，马上给我出去！你以后啊，不要出现在我的课堂上。我就是听不懂你说什么。你这个成绩还想参加会考？参加高考你白日做梦！我跟你说啊，你还要加强腿部的训练，是吧？你起跑就比人慢，你怎么跟人拼啊？啊，回头你们俩多陪他练。哎，走走走。哎呦，这是谁呀？这是？行啊你啊，这刚上课多会儿就出来溜达来了，逃课呀？够牛的呀！啊，我没逃课，我是被英语老师轰出来了。因为什么呀？听不懂，我不知道他说什么，还以为我跟他捣乱呢。哎呦，我一直以为你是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的好学生呢，原来你有不行的时候啊！你们干嘛不上英语课啊？我们学校特批，体育特长生免修英文。真的啊？我要再破一省市纪录啊，高考还能加分呢。早知道我也进你们田径队了。啊，走吧。干嘛去？吃饭去啊。这才几点啊就吃饭？才第3节课。不是你这么蠢，你还想当我大哥呢？你是不是自个儿带饭到学校蒸来的？对呀。第3堂课就已经蒸好了，现在咱们就是热菜热饭吃，非得等到下课的时候过去跟大家挤着还吃凉的呀。再说了，现在去，那好菜那么多，能捡好吃的下饭啊。上了！不好吃，怎么回事？鸡蛋，不错。想吃谁的吃谁的，想拿谁的拿谁。嚯，你呢？快！别拿太多去尝。看什么？赶紧的呀！慢点，东哥。唐继山感觉袁卫东已经把他当成了自己人，不然为什么中午他帮潘志云偷菜的时候，也压根儿没有避讳自己呢？唐继山觉得，自己和袁卫东的关系已经渐渐缓和了。同学们，放学以后啊，把今天布置的卷子认认真真做好。今天轮到哪位同学擦玻璃呀？是我。好，大家下课。行啊，哥们儿，
挺懂事儿的。以后有事说话，我罩着你。行，别行的，你得表示表示啊！啊，怎么表示啊？我看你这本儿不错。不错也不能给，这是我爸爸留给我的，谁也不能给。瞅你那小急样儿，真是不给，谁稀得要？行吧，好好打扫卫生啊，锅里擦干净，这会儿回家眯去去了。干什么，黄子野？老实点！怎么着，黄子野？啊？就这么着。今天啊，哥几个缺点钱，今天管理这点钱花了。没钱，我今儿出红兜出来，怎么着啊？你给我倒贴点啊？没钱啊！哥几个给我收！别动！你给我放开！给我松放开！霍你干嘛你？你别动啊！这是给我姥爷买药的钱。你姥爷买药的钱？我就是你姥爷。你怎么说话呢？你怎么骂人呢你？骂你！我还咒你！我真的。这样舒服点吧？哎呦，舒服多了，还是我外孙女儿好。哎，那臭小子呢？他不是说放学给你买药去了吗？啊，放学。哎，放学是几点？现在是几点了？这小子不知道又跑到哪儿去了。他什么时候把我事情记在心上啊？我就烧高香喽。老爷，老爷，你看你说的，您现在可是我们两个唯一的亲人了。回来了。哟，哪回来了？啊，可是不容易啊。嗯。哎呀，今儿差点人财两空。被人劫了？还不是豁子里那帮人，哎，千钧一发呀！后来知道哪路英雄救了我们吗？谁呀？无影大侠。哎，他居然用粉笔头击退了豁子里他们10几个人呐，那真可谓是百步穿杨，弹无虚发呀！我和袁卫东被10几个人是团团围住啊，我们四下观望，无路可退啊。这时候，有人从我兜里搜出了钱，我大声喊道：“还给我！这是给我姥爷买药的钱！”你猜豁里说什么？我他妈就是你姥爷！太不像话了。就是。他们不是拦路抢劫吗？就在这千钧一发之时啊，只见飞沙走石，万马齐喑，万弹齐发，天圆地方，直捣黄龙啊！又一批眼花缭乱的粉笔头，唰唰唰，招招致命，是美轮美奂呐！敌人躲闪哀求，电光火石之间，这10几个人已被榴弹所击中。一时间，这求饶之声笼盖四野。我和袁卫东面面相视，一时间还没搞清状况。我嗖一下拿回了我的钱，我对袁卫东喊道：“我掩护，你撤退。”哎，事情经过就是这样。编得真好。谁呀？啊，我找姥爷。
老爷，金山哥来了。哦，哎，等等啊！好，您慢点。哟，季山，哎，这是干什么呀？老爷，我要跟您学英语。学英语？对，我妈说了，要想把英语学好，要想考大学，就自己过来磕头拜师傅。好啊。谁呀？爸，是我钥匙打不开了。不是说让你回学校住去吗？你还回来干嘛呀？走吧，我都睡了。不是爸，我没法跟那儿睡。你不就怕人知道你尿炕吗？没事儿，你脸皮厚，你不怕这个。去，找那帮狗友睡去。爸，叫你去呢。哎，真是奇怪，我尿泡尿都能碰见你，真是冤家路窄。你好意思说你？大半夜3、2两你把我尿都吓回去了。你怎么不回家呀？我爸把我轰出来了。他不让你回家睡觉了？那你跟我去俺家呀？走吧。来，坐。今儿是你啊？行啊，你这弹弓子准头不错呀。准头一般，弹弓子不错。嗯，是不错。我做的，你要喜欢送给你了。干嘛送我呀？你比我更需要的，送给你。行，够仗义。你放心，以后咱野金大院我罩着你。你笑什么呀？我没笑什么。不是有金没金，你要笑我不要了啊？好吧，不笑了。行，以后你罩着我。又凭着大半夜傻笑了。
哎，你这书上怎么都是潘之云的名字呀？哦，那个，我妈是姥爷的学生，她怕我跟不上你们的课，所以就……你问这么多干嘛呀？睡觉吧，啊，你睡一头，我睡一头。嗯，哎，你先睡吧，我看会儿书。都几点了还看？一会儿天亮了。那我先睡了啊。啊，你睡吧。对，no smoking。那个，他是不是跑他们家那边去了？哎，东哥，怎么回事？小袁，窝里那帮混蛋还没完没了了，你看把小云给欺负的。我的人呢？在他们家那边呢吧？别哭了，云，他们找死呢吧？他，哥几个抄家伙堵烟子去。走。云，你别哭了啊，哥给你出气去。哥几个跟上了。走。哎，说你呢？豁子里呢？不知道啊。怂了吧他？我告诉你，他躲一天，我们他妈堵他一天。今儿事没完。哥几个上，没完了是吧？
你有烟吗？给我一支。怎么着？身后那么多兄弟，就你不怕死，替他们挡刀子是吧？行，你说吧，今儿怎么着？要过，先过我。那你跟我说说，你把烟插在那儿是什么意思？我跟我爸学的。跟你爸学的？我爸临死的时候就这样把烟插地上了。他想等着跟豹子搏斗完以后回来再抽的，结果没回来。那豹子呢？同归于尽了。你小子是想跟我们这些兄弟们一块儿同归于尽呐？那你说我还有别的办法吗？行，你小子我记住了，是条汉子。我也很佩服你，我听说过你这儿有这么多兄弟跟着你，你一定很仗义。但你手下这些兄弟不怎么样，欺负女人，抢人家钱，太不地道了。谁呀？户子里。叫什么名字？唐季山。唐季山。弟兄们，往后唐季山就是我兄弟。你这个兄弟我交下来，以后有什么事跟大哥圆一声，大哥绝没二话。大哥，你啊，净干他妈低三下四的事儿，往后你再跟人说你认识我，老子弄死你啊！不叫爱，我叫唐季山。那我就叫你季山哥呗。季山哥，星期天陪我去考试吧。考什么试？省歌舞团在我们学校招学员，
学生会的姜老师想让我试试，你陪我去吧。我就不陪你去了吧，我怕我礼拜天没空。没空拉倒，那我找卫东哥去。好吧，我陪你去。我可不喜欢别人勉强，你真的愿意去啊？关键是我不陪你去，你就不给我面子。你干嘛不让你哥陪你去啊？他讨厌，他该告诉我姥爷了，我姥爷还不知道这事儿呢。我想让你陪我，是因为你胆儿大。你看那天那么多坏孩子围着你都不怕，现在在我心目中，反正你陪着我，我不怕。我胆儿是挺大的。有一次在北岭，夜里碰见一头狼跟着我，我嗷一嗓子，那狼吓得掉头就跑。是这儿吧？嗯。快去吧。哎呀，别紧张，没事儿，有我呢，别怕。去。一条大河。此时的潘之云，顾盼生辉里带着青涩，分外的好看。尽管他的声线还嫌稚嫩，并不完美，但唐季山却被深深地打动了。他发现了自己还不能完全领受的一种美。潘之云音若清泉，人却像山涧旁的小野花，被阳光照着，迷人极了。唐季山无法言语，他只能怔怔的、呆呆地望着眼前的少女。同学唱得很不错，很有潜力，就是还有点紧张。跟我做一个发声练习怎么样？啊。咱们再高8度，再来一个，好吧？放松，放松。小云，小云，你别跑！小云，跑什么呀？别跑了！他们说了，让你明年再考，只要你明年考，他们就让你进团。今年关键是你年纪太小了。刚才有一老师抓了我，把你一通夸，说这女孩子唱歌真好听，像百灵鸟。好了，你别说了。老师都告诉我了，说我发声练习不好，让我回去练习，把谱子都给我。你逞什么能啊？刚才老师还问我，你为什么不参加报名？他们喜欢你，要你去。哎，小云，你生我气呢？哎呦，我不会跟你抢的。我是看你唱歌，我着急，我想教你怎么运气。我要是不考大学，我去唱歌，你知道我妈知道那会什么结果吗？
你敢去唱歌？你不考大学，你反了！你胆儿大了！你唱不唱？唱不唱？闭嘴！唱歌，闭嘴！还唱，知道吗？我哪敢唱歌啊？啊？那你怎么会唱歌啊？调还起那么高？我听你唱过，我就记住了。再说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嗷一嗓子，狼都害怕。小云，你唱那高音的时候，就是你尖叫那时候，关键是你没掐腰，你得运气，你把手得，来，你看，你得这儿使劲儿，啊，吸气、呼气，感觉到没有？啊，你得这儿用力，知道吗？这一使劲儿。咋那么爱生气呢？潘子云同学，你在我的印象当中，你可不是这样的孩子呀。老师，真的不是我没有偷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放进来的。老师，我的菜可不是被偷1、2次了，我早就怀疑他了。每一次叫他，他都推三拖四，就是不肯跟我们坐在一块儿吃饭。那是因为我的饭菜不好，我不想让你们看见。你自己是不用带好的呀，你可以偷啊，你就是一个贼！好好说话，动手手你啊！袁文栋，你干什么？老师，这菜是我偷的，跟潘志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经查，袁卫东同学屡次偷取同学饭盒里的菜肴，情节比较严重。经学校研究决定，给予袁卫东同学留校查看严重处分，并免去其校田径队队长职务。希望全体同学全力以赴，认真复习，迎接即将到来的期末考试，以优异成绩为建设4个现代化而时刻准备着。丢人的玩意儿，什么玩意儿？丢人的玩意儿，丢人的玩意儿，丢人！你说你还能怎么给我丢人？田径队让人开除了吧？被处分了吧？啊！现在可好，学会给女人偷菜了。你满脑子想的都是这个，要不你夜里尿炕呢？难怪你妈都不要你。你还瞪我？你还学会瞪人？我叫你瞪我！不要叫我！你不是我爸！我不是你爸，谁是你爸呀？啊！从你1岁把你拉扯到17岁，我不是你爸。你爸谁是你爸呀？你他妈不是我儿子！哎，你怎么又在这儿啊？啊！疼吗？忍忍啊，忍忍啊，给你消毒呢。你爸怎么把你打成这样？行了，就你话多。东子，今儿不能洗澡了啊！一会儿啊，你在季山的床上睡，他打地铺就行了啊。不了，阿姨，我要回家吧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回什么家呀？
买点吃的去。来，吃。东子呀，以后你就把这儿当做自己的家，把我当妈，想住多久就住多久，想吃啥好的跟我说啊。男人哭，不要男人劝。记得从小到大没少打我，喝多了打，不喝多了还打。有几次我觉得我想把我给打死。不会的，他也许……你懂个屁，你没爸。对不起啊。没事。哎，你怕死吗？谁不怕死？谁都怕死。那你那天你那不是想活才那样吗？有的时候就是为了活命才拼命的，对吧？不知道为什么，只要我想起我爸，我就什么都不害怕。你爸是个什么样的人啊？我很小他就死了，他是个猎人。在我们那十里八村很有名。我听我妈说，他追我妈的时候，打回来一个熊瞎子，扛着往生产队门口一扔，跟我妈说：“你跟我还怕啥？”真牛。还有呢？没什么了，我真的不记得了。我5岁的时候。他就被豹子咬死了，是为了救我。你还记得我刚来那天戴的那个毛皮帽子吗？哦，我记得，好像就是那天，他把那个大毛皮帽子扣我脑袋上了。怎么了你？哎，你干嘛呢？怎么了你？你尿炕啊？你怎么会尿炕呢？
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啊，我也尿，真的，累了都会尿。我其实今天没尿。你让我回去吧。你干嘛去？我回家吧。你这上哪儿去啊？我回家，我那褥子我以后陪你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过来，不管他，在我这儿。没事儿，你睡一头，我睡一头啊。没事儿的，别觉得没面子。尿炕不算什么，要不这样，等哪天我也告诉你件我丢人的事儿，咱俩算扯平了。我这毛病一直就没好。那年我们不期而遇。